小夫想送火锅，惨遭阿木化当场严扣，也不问问人家是想吃牛排还是想吃稀饭，不然一起来去把费，有人买单。街头打三三，球跑进来叫 ball in， 直篮打五五，队友上篮没进，曼尼高又球必应。大车轮拉杆外加反手下塞，麦年糕神仙球再加一。两次凌晨换帅，杀得球迷措手不及。小白神奇三分，让凤山球迷无限叹息。看见赢球曙光，又被打回连败深渊。想救钢铁人，今年某豪可能没法报名。完美人设加上完美传球，林书豪召唤帝王木降临新庄城堡，穆伦斯双脚起跳暴力飞扣，让篮筐好生难受。跨年一首 idol 神曲再造巅峰，凤山体育馆也有红白大战，麦卡洛先过碰碰再扣塔壁，不行这样打的不讲理打法，成为本周五大好球 number one。